接触到这个资讯以后，到现在大概做了二十天左右哈。啊，但是我本身呢，还有高血压，还有心律不整的习惯哈。但是我二十天以来，我已经都没有在吃高血压的药了。心悸哦，常常会痛痛这两天，非常的痛，好，但是现在做到现在都没有。哦，我现在练了哦，已经练一个月了，因为我有买你们的书啊，你那个书我有买，我说练了一个月以后，我感觉到我的筋骨是比较软。其他老板？没有办法，因为以前哦，我这个放到这个地方就没有办法了，现在都可以摸到底了。以前我手这样子抓不到，现在我手都可以抓到。哇，那里也很柔软的，哎，可以抓到，也是可以像我姐这样碰到自己，可以动。我有碰到手，有碰到手一样。洪峰大哥，你刚刚说那个减几公斤，我刚刚没听清楚，是7公斤。7公斤的。我本来是80.9，80.9开始动，就是我每天量体重，量体重，每天早晚量早晚，我现在都维持在72.8到73.4之间。在将近20几天了啦，我没痛过，所以我心脏药就完全不吃。我一个包包在车上哈，里面都是放心脏病、高血压啊跟那个血脂的药。现在我完全没有吃就买。哇，恭喜！真正的就是真的。今天我可以得到这种健康啊，我非常感谢李博士你哈。啊，希望这个评审工哈，能够透过我们的这个团队哈，好好把它发扬哈，造福全台湾省哈，有需要的人，还有想要健康的人，好，希望大家都能达到自己想要的目标，好，减少不必要的疼痛，好，谢谢你，好。